迎收看关键时刻。你看到这半个月的新闻，你就知道一件事情：川普真的是一个实打实的商人，他完完全全都是为自己的利益来为出发点。为什么这样说？你可以看到现在《华尔街日报》怎么形容他？他说，川普的一举一动都叫做交易的艺术，讲好听一点叫做交易的艺术，讲难听一点，不就是巧取豪夺、借刀杀人、不劳而获吗？靠着这三个事情，他完完全全把全球所有的国家玩弄在鼓掌当中，而被玩最大是谁？恐怕就是普丁还有习近平了。我们前几天才谈乌俄战争，应该要和谈了吧？能结束了吧？没有，原本以为普丁跟川普已经谈好，今天话锋一转，继续跟你闹，继续跟你玩。现在范斯直接说了，俄罗斯如果不同意停战，美不排除会制裁加出兵。什么意思？我们一度以为乌克兰要被分割了，要被 share 了。完全没有，因为如果莫斯科方面不能真正谈判，美国会向乌克兰派兵这个选项依然会纳入考虑范围。所以普丁现在也是懵了。你不是说我是很好的朋友吗？现在说变就变。而对于习近平来说更惨了，因为现在呢，曾经亲爱的朋友中国跟俄国完完全全被美国骗得团团转了吗？好，这也加入我们讨论的还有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好，聪哥，我们前几天才讲中国被卖了，中国没有朋友，习近平你就是没有朋友的人。现在又大进展，又变了。乌俄战争不是说要和谈吗？对，不是说已经要好了吗？不是说大家一起来瓜分乌克兰吗？现在说变就变。如果你普丁没有好好跟我谈的话，我美国随时出兵再驻乌克兰。对，没错，这叫做川普的交易。川普的交易是什么意思呢？我在跟你谈判的时候呢，过程里面没有签到最后协定的时候，我可能呢原本跟你谈好了，我突然之间翻脸。那这个你可以说它是这个交易的这个艺术之一。好，它可强可硬，然后同时呢，它可以扮黑脸，然后又可以扮白脸的一个状况。好，我们昨天不是讲吗？川普扮白脸啊，他跟这个普丁两个打电话讲了90分钟，然后讲了之后，普丁还发一个这个文章，就说，我们要跟他互相和好，推动所谓美俄互相合作，然后在乌克兰战场上面好像有进展，对，看起来好像美俄关系前所未见的好的时光。就今天才1天的时间。今天范斯就出来讲，他来硬的。他说，如果你俄罗斯不同意出这个停战的话，美国不排除会制裁加出兵啊。然后他说什么？你要这个如果莫斯科不能够真诚谈判的话，美国向乌克兰派兵这个选项依然会纳入考虑的范围，所以来硬的。所以他根本觉得普丁你根本没有真诚谈判，是你讲的不够多啊。对，所以呢，他因为还没有到最后协定的时候，他就忽硬忽软这样来对付你。好。那今天不是有个印度的莫迪不是到美国去访问吗？对，跑到美国访问的时候，他也一样，他也展现了他的秋柔。我们仔细看他怎么秋柔。他跟这个莫迪见面之前，你知道他玩了什么把戏吗？他签了那个对等谈判的对等这个关税的这个命令。那签下去命令之后，他还特别说，这个印度呢可能是这个占我们最多便宜的，对，结果签完之后，他马上跟莫迪见面，所以他等于是透过这个方式跟莫迪施压嘛。所以莫迪在说，莫迪等于是说，你签的这个关税，我只好跟你妥协。所以事实上他有他的玩这个交易的手法，我们必须要把他玩交易的手法看清楚，这样来说才可以知道说川普到底是去怎么谈判的一个状况。崇哥，你刚刚有提到他的交易的艺术，交易艺术在哪里？就是我随时可以对你施压，我随时可以对你放软，这不就《孙子兵法》讲的不战而屈人之兵？川普好懂川式兵法。对，没错，这是他的手法。好，那他手法里面来说，我就讲嘛，你看。这个今天的莫迪来见了这个川普，对不对？那见了川普之后呢，他在这个要见莫迪之前，他刻意签了这个对等关税。好，那签完之后，那莫迪当然会让步给他嘛。然后他们就说嘛，印度跟这个美国要签署所谓美印21世纪的这个协定，然后他说这是历史性的协定，那美国会增加数十亿对这个印度的军售，包括最终提供 F-35的战斗机，等于是又要提供你 F-35。那我们昨天不是讲吗？俄罗斯不是要卖给他苏57吗？对，所以你看。原本美苏不是要合作吗？结果他现在来抢你俄罗斯的生意，而且他抢完生意之后，又同时给印度优惠，给他实惠。F-35不可能会卖给你的啦。所以你就知道，他就是这个样子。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你看星链也是一样。原本呢，这个印度一直想要星链，可是呢，之前的一直进展都没有很多。就这次谈判里面来说，莫迪跟这个川普谈判的时候，其实伊隆马斯克也在。那伊隆马斯克为什么要在这个地方？很简单嘛。
这个川普啊，就跟伊隆马斯克说，好啦，如果我们当面跟他谈，你未来呢，你可以到印度去设这个电动车的厂都 OK。那么印度是个非常大的这个市场，对不对？伊隆马斯克很想要他们的星链可以到印度去嘛，就这次也说好了，你要印度来说话，我也给你印度啦，印度的星链也给你，所以呢，他等于是有给你好处，然后同时之间印度的这个，包括说印度的这个星链我也给你，所以等于是借由这个谈判的方式呢，让 SpaceX 还有特斯拉进到印度去布局的一个状况。好，那为什么这样说呢？这样你看他虽然说你看川普在第一个任期，我们知道说他第一个任期的时候跟这个莫迪关系非常好哦。如果我们记得非常清楚，在2020年的时候，当时不是 COVID-19 爆发的时候，川普进行这个印度进行最后一次国事访问的时候，你知道他做了什么事吗？莫迪召集10万人的大场面来迎接川普，10万人，对，而且那时候是 COVID-19 哦，大家想说你到底要干什么？你要练鼓这样的，但是他无论如何他就要欢迎这个川普，所以他等于是跟川普非常好哦。但是你看他后来呢，就说啊，这个他第二次来任的时候，很多人都说他跟这个莫迪的好关系，应该这个可以让印度不会上榜，就没想到他就说，哎，我跟他好关系那是另外一件事，但是印度对我们造成了很大的这个非常大的滥用者，所以他等于是把它切开，跟你有私人的好关系那是另外一件事，但是我们就事论事来说，我们会这个样子。那好了，那印度到底给了他什么？印度他是说好啦，因为他们很需要石油还有天然气嘛，所以我们就会莫迪就说我们会购买大量的石油跟天然气。那这个，我跟他讲，他跟这个美国买石油跟天然气会坏到谁？又是俄罗斯嘛，俄罗斯买给他石油天，就你又搞这一套，所以来说为什么他直接他真的是交易的艺术，他给了这个他就坏这个，他给了这个又坏了另外一个，对，没错，全部都在他的鼓掌之中。对，也难怪莫迪说，我真的非常欣赏川普哦，因为他始终将国家利益置于首位，他也懂。对，没错，我看跟川普谈判有一个非常重要，就是你要顺着他的毛摸，跟他说啊，好，你要什么我们就要什么，但是你要称赞川普。你看他说什么？我非常欣赏川普总统。因为他始终将国家利益置于首位。好，你看，那你知道之前石破茂说什么？我觉得我在电视上看到他，觉得他这个很强悍，就本人见面的时候，觉得他其实好棒，而且上帝一定是为了希望你拯救世界，才把你的命留了下来。对啊，所以呢，你要这样捧他，所以呢，显然莫迪也知道要这个样子。好，那当然他不是只有这样啊，他买天然气，然后这个战斗车还有这个 F-35什么都买，然后他同时间说啊，我会对这个电子、医疗设备、化学产品12个项目要减税，然后说他要说什么？这是送给川普的礼物，所以呢，他就是这样，你看，所以就是很会捧川普，川普很开心，龙心大悦之后，然后就当然就2个国家之后来说有后续的这个贸易的这个谈判。好，那除了这是他，你看跟他交易的时候，他会用这样的方式。但是如果你们不跟他交易的时候，他会用接下来的方式，什么方式呢？借刀杀人。对，好，借什么刀呢？他不是希望说伊朗来跟我谈吗？对，伊朗你这个核武的这个协议的或者说你中东的局势，我希望伊朗你要好好的好自为之。好，那因为伊朗目前为止没有要跟他谈，所以现在放出一个消息，你看《华尔街日报》说什么？美国情报单位警告了以色列考虑打击伊朗的核设施。之前不是不要打吗？对啊，那到底是怎么回事？那不是就美国就伊朗要这个伊朗的核设施是以色列要去打？好，那这是讲以色列原本就想要去打，可是在拜登时代不行，不能打，对，会出事。对你打会出事啊，就没有现在要释出这个。那释出这个来说的话，你说以色列考虑要打击伊朗核设施，如果没有美国答应的话，以色列敢吗？当然不敢嘛。所以他等于是他放这个消息出来，而且他打击伊朗所需要的什么钻地弹、一些炸弹，那谁给的？通通给你。美国先这个拜登先川普先给你，那给你的时候说啊，我们没有要打这个伊朗，我希望跟伊朗达成协议，然后都嘴巴一直讲，然后《华尔街日报》放出说，以色列考虑要打击伊朗。那就是谁？那就是川普在后面嘛，他在后面塞狼泥嘛，对。然后纳坦雅胡就说：“哎呀，我们有机会的话，会对伊朗采取更激进的行动。当然，有机会是什么机会？川普同意的话，我们就打，我就开轰了。对，所以呢，就是川普嘛，川普在后面搞嘛，所以这样，川普现在的策略就是我会对你表面上我会对你非常强硬。”但是有时候我都是不说，或者有人在这个后面，你只要跟我谈，我就会让你乖乖；你不跟我谈，我可能会叫其他人来打你，借刀杀人，我也不会动我自己的手，我也不会让我的手沾满任何的血迹。对，他都扮演一个我都是好言好色，我都想跟你谈判啊。但是后面呢，以色列去攻伊朗，好，那我跟俄罗斯呢，我想要好好的跟你谈判啊，就叫范斯出来骂俄罗斯，所以呢，他的策略就是这样。川普好难懂哦，对，谁懂啊？对，好，现在有一个全世界最懂他的是谁呢？谁？就是墨西哥的总统这个辛鲍姆。好，为什么这样说呢？你看，
墨西哥总统如何与川普的这个策略谈判打了个样，也就是说，现在因为他是全世界第一个跟川普谈判了。我们知道说，事实上不是川普一开始对墨西哥科25%，加拿大科25%，那最早跟他谈话的就是辛包姆，对，他就说了，他2月3号的时候打通了这个电话。然后他们出现非常紧张的局势，两个人还交谈了45分钟。然后这个辛包姆呢，因为他讲西班牙文嘛，有时候是透过翻译，但有时候呢，他就直接用英文来跟你这个川普来强调。那这样，我跟你讲，川普喜欢什么？川普喜欢说你用道理来说服我。那他就说什么？辛包姆就说：“哎呀，我知道你的意思啦，我也觉得我们现在贸易逆差1500亿的，事实上我想要解决，表现诚意。”然后他就说，事实上这个辛包姆告诉川普说，这不是逆差，对，这是成为贸易伙伴的结果。说这是2018年你亲自签订了美墨加3国的协议啊。就是所以，因为有这样的关系，所以才有今天我们表示你当初的贸易协定是正确的，我们才成为贸易伙伴啊。其实贸易这些，我们是互蒙其利嘛。那川普听到就说，好像也是他知道川普的语言是什么。对，好，那最后说什么？好啦。我们知道，你对这个所谓边境你有很多的这个意见，好，他说我们要提供1万名的部队，然后这个取缔芬太尼，还有帮你建立这个所谓的这个边境的安全这样一个状况，所以就这样啊，所以就变成是这个后来川普就软化，就问他说，那你想要停这个关税停多久啊？好，然后这个辛包姆就那我们永远搁置它。辛包姆这么皮呀？对，然后呢，辛包姆就回答说，多久？那川普就说，多久？然后结果辛包姆就说，好啦。那我们先各自1个月啦，然后我相信我们在这个月里面我们会达成协议嘛，所以等于是他跟他是有硬有软，然后据理力争的这样一个状况。就后来呢，据这个知情人士就说，川普就认为说，辛巴姆真的很棒，坚定，然后因为他又认为说他懂得配合，所以他就说，这个墨西哥官员表示说，部署部队就是这个川普很喜欢的事情，他懂川普，对，所以等于是他这样做，你看后来这个加拿大的这个杜鲁道不是就说吗？墨西哥做什么，我们就做什么。所以那现在欧洲也说，我们想要这个跟这个辛包姆好好来学学。他手上有川普说明书。对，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就是这样子。好，那另外一个 case 是什么 case？就是中国的 case。中国原本想跟这个川普来打交道，那为什么打交道？透过一个叫俄乌战争。中国有一个叫俄乌战争的和平解决方案，他原本的提出来的方案就是说这样子啊，我们到中国去谈判，对不对？然后同时之间呢，这个可能就把这个乌克兰排除在这上，对，就是中国、俄罗斯还有美国解决就好。我们3个解决，那3个解决之后，未来维和部队来说，由谁维和部队？是由我们中国维和部队啊。就没有这个方案出来之后呢，交给川普，川普根本不想要，因为什么？因为川普其实我跟大家讲，川普要的不是和平，他要的是什么？他要的是 money 啊！中国没有看懂这个点啊，所以那后来谁看得懂？泽伦斯基看得懂，泽伦斯基马上递给他一个方案，藏宝图赶快拿出来，拿出来跟你说，我们要这样的方案。所以呢，川普就说，那我自己来嘛。所以在跟你讲嘛，这个就是白宫后来就跟你说，这个没有这个乌克兰根本不可能。为什么？因为乌克兰的重建什么什么，要乌克兰同意的话，美国想要插手，没有乌克兰不行嘛。所以而且。他要跟乌克兰直接单独谈成，我美国直接独享乌克兰的利益，他根本不想让中国跟俄罗斯嘛，所以显然中国没有看懂川普在想什么。所以跟你讲，我们今天讲了这么多，告诉你什么？川普有他的这个交易的逻辑，还有他交易的秋楼，在我们台湾官方来说，要好好的看看他到底是怎么交易的。那从中间我们未来怎么跟他打交道，大家或许会有灵感。廷尉，我们刚刚提到了，要听懂一个人讲话的时候，你要先知道他的问题是什么。墨西哥的女总统非常懂川普你到底是在干什么东西，但同时呢，川普的招数真的是非常多。我们刚刚讲，他基本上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这是第一招。第二招是什么？他借刀杀人，他很厉害。对，你知道现在习近平现在这个讨摸的修原因为什么？因为他底下的所有的外交人员来讲的话，无兵可用啊，没有兵啊。你知道他现在为什么要去骂他的外交部长王毅？因为你给我的资讯全部都错误了。你不是说川普呢跟其他人都处不好吗？然后变成孤立主义吗？为什么现在所有人跑去讲这个朝贡川普？还送礼物给川普？所以现在呢，发觉到一个问题啊，这习近平到底看得懂川普的秋楼，还是看不懂川普的秋楼？现在问题来了。现在川普在做什么事情？川普正在断中国的手脚。什么？因为你知道，川普第一个，我先确定目标嘛。我确定目标，唯一目标就是什么？中国。好，接下来呢，我做了哪件事情？我所有的事情都不是要跟中国来谈，我所有事情都全部一个一个把它安置好了。比如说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冲突，对；比如说这个所谓的俄乌战争，对；还有现在来讲的话，他直接打电话跟普丁来讲瞧事情，所以瞧一瞧的情况之下，结果习近平发现到说，我怎么好像被出卖了？我什么事情好像都没有做成了。现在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
最近来讲的话，你看到他现在像以色列的问题，他现在还开绿灯给什么？未来有可能去轰炸伊朗。你看，现在连伊朗的外长都跳出来说：“我们本来就没有发展核武设施啦，你这个我们的川普的意志我们都知道，我们其实可以坐下来好好谈。”其实连伊朗都想要跟美国来谈，你知道吗？伊朗之前他可不是这样哦，伊朗后面本来有俄国，本来是有中国，非常硬哦。现在俄国已经被感觉跟美国这边非常近之后，中国你越来越低之后，伊朗话语权越来越小，怎么办？对啊，所以伊朗你看到现在已经开始跟川普在谈条件了你讲的东西我懂，我懂你的意思，我接下来要怎么谈？接下来毒品芬太尼，大家都知道芬太尼结果从中国过来的，结果到加拿大、到墨西哥的这个地方来做这个转运之后，结果进入到美国市场，结果你知道吗？现在连墨西哥啦、加拿大都因为芬太尼的事情来讲的话，跟中国开始也开始切割关系，所以现在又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最近来讲，连立陶宛，你看立陶宛是波罗的海的3个国家，非常小啊，他现在都在跟中国呛香，你知道吗？立陶宛里面竟然驱逐了3个中国的外交官。立陶宛驱逐中国外交官，为什么呢？因为宣告他们为不受欢迎人物，就 persona non grata。为什么呢？因为他说你在里面来讲的话，身份认证，我觉得身份认证是那个一个借口而已。但是重点是什么？你可能在里面非常用粗暴的方式来对付立陶宛。所以现在立陶宛来讲的话，你知道立陶宛后面有谁？有北约啊，北约的老大是谁？就是美国嘛。对。所以如果有老大哥在撑腰来讲的话，这些小国家基本上都还对中国来呛虾，所以把中国外交官赶出去，这代表什么意思呢？中国外交官不得人缘了，而且现在的中国外交官跟以往周恩来那时候的外交官完全的素质完全不一样。以前那时候中国被排除在外，所以一直积极想要争取加入国际社会，但是现在呢，中国以为自己大了，自己自大了，然后到处去威吓人家。之前战狼外交也好，现在的这个外交做法也好，全部都得罪人了。现在全部都是棒打落水狗。得罪人，你说以为说，这个川普上来之后也会得罪人，其实没有。你看到川普拉帮结派啊，然后呢，现在所有国家来跟他称臣了。现在最难搞的印度也开始跟他称臣，而且现在印度呢也可以拿到美国 F-35啊。开玩笑啊，你知道 F-35要卖给印度，其实为什么那么困难？你知道吗？对，因为印度其实是游走在美国跟俄国之间的。那如果说你印度有时候可以拿到F-35，代表说你跟美国之间谈好条件了嘛。然后因为 F-35不是只有那架飞机而已，它是要开放卫星系统给印度的，所以这时候你看到印度它取得美国信任，然后也可以被美国这样子拉拢过来。我觉得这样非常妙。我们刚刚看到它有 F-35之外，它又有星链，等于是它未来就是美国强大的一环啦。是，本来它是不选择在两大强之间那选边站，但是现在呢，感觉好像跟美国这边走得比较近啊。对，那代表什么意思呢？中国又被出卖了，中国又被出卖了。因为什么呢？因为他最近来讲，习近平想要修好跟印度之间的关系。你们看到最近呢，习近平都放软姿势啊，跟日本好一好，跟印度好一好，跟东南亚国家好一好。但是问题是什么？现在发觉到不对，旁边的全部被挖到美国去了，石破挖到美国去了，印度的这个莫迪也跑到美国去了，然后跟美国谈大生意啊，所以可以想象得到基本上现在习近平底下来讲的话，他的外交系统给他的资讯基本上都是错误的。宇轩，我们刚刚提到了外交系统上面出现了一大堆的错误。天哪！现在连非洲也是嘛？他曾经把这个卢安达的军队当成自己的小老弟一样，你要什么我教你，来上我的学校，你要任何军事，你要任何所有的学士，我通通都教你。然后现在呢，厉害咯，这个卢安达还自己打到了中国的经脉去了。我们知道，在中国整个被美国孤立之后，不管是欧洲甚至日本，整个东南亚区域都跟他的关系非常紧张。但是呢，你看到中国的门客还是往来络绎不绝，为什么？都来自非洲好兄弟。而这其中呢，有一个叫做卢安达，那中国非常的好心，就说你卢安达呢，我来传授你我大中国军军事上的秘诀。所以各位来，你现在看到的有没有这个踢正步啊，一举一动，包括他们的身上穿备言行举止。甚至连他们的眼神都透露出中国的那种范儿都出来了，狼性啊！对，那个战狼味道都出来了。为什么？因为理由很简单，中国是派教官去，包括起步奏，来各位，你用声音把它绑出来，你会发现他们讲的不是什么卢安达当地的方言你知道他们讲的是什么吗？讲中文，真的，1、2、起步奏，他是讲中文真的，他是讲中文，也是中文，我不是跟你开玩笑，他用中文来训练他。连喊口号，所以你看
整个卢安达的5万部队，你知道他们有一个额外 AKA 叫做什么小解放军，根本就是热带版的小解放军，有还想有砍七，甚至呢他们还知道围点打援这种解放军的战术。他连那个腔调都是中国腔，小有 car 身上穿的全部都来，嘴巴讲的，还有他眼神透露的，以及他灵魂深处，全部都是解放军的，都是解放军，完美的热带版解放军。来，为什么我这样讲？这不是我讲的哦，这是中国人讲的。中国人讲的。中国人看到这个卢安达之后非常的满意，为什么？因为他们刚好有一个军官呐，那时候40岁的时候呢，他跑去进修，对不对？结果呢，在2012年的时候呢，又再去深造清华大学，结果到2023年变成卢安达的参谋长。来，对，各位，你先看左边，来，导播。左边这是原本的木甘家，也就是去中国之前哦，它长这样。来，结果呢，到了中国受训20年之后，变成右边的，哦，这样子，他们就说来哦，这是中国人讲的哦，变得像黑人一样的政委，黑人的政委，他说他的样貌哦，根本都是亚洲化，哇，跟我们中国人越来越像了，看得好亲切，好像隔壁的这个大叔一样。甚至你看哦，第一张我觉得这是外国人哦，第二张呢，那个就是妥妥爷爷辈的广西老表，爷爷辈的，不是，就是说你看受训久了。连原本的我们讲的卢安达人都变得像中国人了。他说一看就是很能打的政委。哎，对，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对政委到底有什么意见。那你看，就这个家伙有没有？看下去，如果你不讲啊，你只会觉得，哎呀，这广西老表晒的皮肤特别黑哦，就这样子。他说长太像了吧？而且我跟你讲啊，你不要以为中国只是教他们画拳绣腿，什么踢正步啊，你不打的，不是完真的。为什么完真的？来，你看。空降来哦，这是卢安达哦，这不是解放军哦，教你如何呢从直升机下垂降哦，垂降完之后你看哦攻坚对不对？你看、哦、一个不讲，你想说哎这解放军好厉害哦，没有了，这是非洲版热带版的解放军。再来还教你射击对不对？各式各样的。为什么我们去讲这个？因为还有一个更离谱的射击哦，这个世界通用啦。有一个东西哦，只有中国才有，博大精深。你知道什么吗？他教他 Chinese 功夫，中国武术，他要他攻他中路。哎，对他直接跟你讲，我你看，哎，真的，开始跟你中国武术了，我摔起来，哇了，对吧？这个孩子倒在地上，然后再立起来，我还以为在跳街舞，翻滚，前滚后翻，来打你的脖子。你看啊，各式各样的。我跟你讲啊，他这个还差一点味道。我真的建议哦，如果中国要教卢安达，你知道你要找哪一个名师吗？对，你应该找这个马保国啊，教你闪电5连鞭。年轻人，你不讲武德，闪电5连鞭啊！你看你这个到时候这道地的中国味就出来了嘛，对不对？但你以为只是这样吗？不是，因为受训完之后，他们有任务要执行。对，好，所以包括这个卢安达呢，就开始你知道干嘛吗？他跟另外一个地方哦，叫做刚果里面有一个叫N23的叛军，开始伙同起来，开始为了干嘛？抢矿场，好，就有没有了？真的有哦。他们去攻打之后呢，把这个中国传承的精髓哦，把这个机场哦打了一片残垣废墟。这个刚果还找了这个南非维和部队，就通通都跟这个N23，也就是我们讲卢安达培植出来的叛军。照理没听错，卢安达被中国培植，对，自己还可以再培植一个叛军。我们俩发生冲突，结果你知道干嘛吗？刚果大败。完全打不过这些，被打烂了，被这些热带版哇，中国精锐嘛，被这些热带版的中国解放军呢给打得胡说八道。你看啊、哦，这是他们缴获到武器，而且你看、哦、武器不差哦，罗马尼亚的也有 ，ND 步枪也有啦，保加利亚的也有啦，伊朗制的也有。其实他们武器非常精良，就打不赢。为什么打不赢呢？因为它有中国强大的系统。来，第一个叫什么？倚天防空飞弹系统，倚天剑，倚天一出，谁与争锋？还有什么 PCL？洞9自走炮、自走榴弹炮，对了，发射速度多快哇！不只是这样，还有什么红箭反坦克飞弹，这都是中国自己在用，就全部提供给他们。就你知道一打下去之后发生什么事情吗？刚果今举双手投降，立马麦克爬啦。对，但你以为刚果很弱，对不对？不是，其实刚果有非常多武器。第一个，他们有1000多名都是什么？都是雇佣兵哦，都罗马尼亚人哦。而且呢，相关他们以前设备还有什么 T90米格战机？请问一下，这是烂装备吗？这是好的、啊，当然是好的、啊，这个绝对比我们讲的哦，这个卢安达来的好太多了嘛。那你问我说为什么他会输？你知道吗？你知道为什么他会输吗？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中国的饭哦，他们中国的饭能碾压他们的精锐装备哦。你想想看哦，而且不只是这样子，最可怕的是什么？当这些卢安达取得胜利之后，后来才发现代机打掉了。因为你知道他们打的人哦，背后刚果这些矿产的老板是谁？谁？是中国。我教你，你打我，不是，我教你中国的精髓。对啊，结果你不讲武德，跑去打我的矿坑。因为其实哦，刚果90%，它有个地方叫戈马，非常重要。
它产的矿呢叫做钴矿。那钴矿你知道在用什么最多吗？能源车。对，电动车里面，中国大量的电动车都是需要能源车，需要用到这种所谓的钴矿。结果没有想到呢，自己养肥的小伙子，好不容易把它变成热带版的我们讲的叶问，热带版的咏春拳，结果呢不讲武德跑去打我自己中国同样有这个矿坑，那打乱七八糟。因为你看哦。刚果很多的投资哦，都是来自我们讲后面都有这种5星旗，包括你看还送他们汽车，甚至他们讲说连街头巷那种动不动就看到中国人，这跟刚果人哦在那边谈生意，投资了70亿元，好不容易这么多的企业想说我要来挖矿，结果莫名其妙，我培植的卢安达跑来打我自己，我拿石头砸自己的脚，我还把这个石头磨得又尖又利，结果呢，中国功夫就对付到中国人头上。瑞德，我们刚刚提到了，现在中国真是糗爆了，他好不容易培植一个非洲的军团，现在是拿石头去砸自己的脚。好，现在中国已经够糗到什么样的情况之下？现在全球都把他当小弟一样。我们之前看到哦，美军直接飞到黄岩岛上面跟他宣示主权，你不是说是你的吗？接下来我们也看到了澳洲的侦察机现身南海，而且呢还放了距离非常近的地方来放所谓的照明弹。而现在呢，在台海的海域上面也有美军的舰艇经过，完全把中国当成say喊来看。那么没有错。那么我们都知道，川普在这2天不是跟印度的总理莫迪呢见面了嘛？那莫迪除了应允说要跟美国买更多的这个相关的石油啦跟这个天然气之外，你知道今天发生什么事？今天连菲律宾再一步向印度买了这个短距离的这个地对空的飞弹。请问一下，菲律宾短距离大概射程25公里的地对空飞弹，最主要是对付谁啊？不就对付中国吗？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嘛，因为中国的飞机跟中国的相关都不断的在菲律宾的外海飞来飞去，为了争夺南海的一些小岛嘛。那问题就在于菲律宾的军力很弱，你要菲律宾马上就改变它的空军啊，那个这相关的这个军舰，还是不可能的代志。但是我有一件事啊，我可以马上买飞弹来对付你呀。你在飞我就打。对，没有错。各位，我为什么说啊这件事情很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呢，就在莫迪跟这个等于说川普见面了以后，菲律宾宣布他直接用2亿美元要跟这个印度买阿卡什地对空的飞弹。我为什么说实际上的巧合都太巧合了？因为这个飞弹呢，它射程25公里所以呢，几乎可以说是针对中国飞在菲律宾外海呢，相关的这些小岛啦，南海小岛上面的这些这个飞机呢，就是锁定中国的飞机嘛，对，不然他就买这些干嘛？然后呢，他也没有不是跟美国买他跟印度买，所以你老公也没办法讲怎么样嘛。那除此之外，不要忘记，去年菲律宾也干了一件事。他向这个等于说印度呢买了布拉莫斯的这个等于说中程的相关的飞弹嘛，对，那也是故意向这个的印度买。印度跟老共一直2个大国，2个人口世界最多数一数二的国家本来就不合嘛，那现在美国想尽办法要拉拢印度嘛，你看美国又直接讲了，我卖你 F-35，总有一天我愿意卖给你 F-35，急了俄罗斯。为什么？俄罗斯说，我这个等于说我苏凯武器，我卖你没有关系我现在愿意卖你那么现在突然间印度人变得那么重要嘛？那我告诉各位，最厉害的就是川普，为什么呢？川普不是自己美国跟这个印度而已，他还会借由旁边的这些邻国整个把印度跟菲律宾整个全部印太整个把它包起来。为什么呢？因为很简单。美国的手即将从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战场缩回来了嘛，5000个海军陆战队现在在美利坚2机突击舰跟另外2个2栖船坞登陆舰3艘合力，美利坚上面还可以直接搭载 F-35B 的这个垂直起降隐形战机嘛。直接浩浩荡荡开到第一岛链来了，直接浩浩荡荡来5000位，各位不要小看这5000位海军陆战队。现在的美国海军陆战队骁勇善战，以前那个海军陆战队要大规模的什么炮兵坦克，现在改变成全部是海马斯火箭弹，全部是无人的这个等于说反舰跟防空飞弹，这些浩浩荡荡过来，一定跟你讲什么？一定跟你讲，我一方面跟你打电话，跟你好像两边已经大家谈得很好了，但是另外一方面，我调兵遣将，全部在集中在我的这个印太地区，尤其锁定就是你那个等于说中共嘛，我的假想敌就是中共嘛。
所以呢，过去都是大概是一艘的这个神盾驱逐舰过台湾海峡。这次一艘神盾驱逐舰过的时候，同时旁边还有一艘，那么包括这个水底的这个测量舰，他在做什么事情啊？他在告诉你。是川普上来了以后，不再是拜登的那种绥靖了，我是硬碰硬，我是要用实力实拳头，再告诉你这个地盘，包括亚太地区，是我川普，是我美国说了算，不是你中国的习近平。总共我们刚刚看到了，川普对外非常的强悍哦，各种手段样样来，对内也很狠，大清洗。为什么要大清洗？你不清洗真的会出事哎。对，没错。实际上他现在派出谁？赫格塞斯啊，还有这个伊隆马斯克在清洗美国的政府相关单位。为什么这样说呢？实际上，这个我们知道川普举大旗要对付中国，但是问题是我现在军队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啊？你看现在出了什么问题？最新的一件事是在这个当地时间约莫是12号的这个深夜11点45分的时候呢，但美国的航空母舰居然跟商船在埃及附近对撞啊！这怎么可能会发生？对，航空母舰旁边有很多的其他的帮忙的舰艇。我们曾经在有商船，我们曾经在节目中说过，一个航空母舰是有战斗群嘛，它旁边还有这个驱逐舰啊、飞弹护卫舰啊，还有下面有这个所谓潜水艇啊，上面还有这个所谓预警机啊。我们以前讲过，500公里以内没有人能够亲近它。对，那你看，这么一个，我们都一直在节目讲，500公里以内都是它攻击的范围。它这个商船怎么会撞？对，居然美国就说，他在这个12号深夜的时候，在这个埃及塞德港附近作业的时候，跟一个贝西克塔斯1号的时候互相相撞。那这个互相相撞的时候，就是说他可能从侧面撞到他，大家完全不可能。这个商船大概是188.5公尺，就是小他非常多，就居然撞到他。所以现在美国当然也不能说是为什么，但是这个旗子呢是挂一个巴拿马国旗的这个散装轮哦。所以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难道是不是阿共搞的？我们不知道，搞到美国会这样认为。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我们这个航空母舰最有战斗力都出现这样一件事，还最近什么？我们刚刚不是讲吗？美国在他们是这个加州这边在演练吗？包括红旗演练啊，还有英族的演练啊。就比方在最近一段时间，居然有人就说，在美国的海边圣地亚哥这边看到一个军机往下坠，又是机温啊，往下坠下来之后，你看这个视角往下坠，它以很快的速度往下坠。结果呢，他们后来仔细看才发现到，这个是什么？这个直接坠海。对，没有，这是什么？这是美国非常厉害的这个精锐的这个电战机 EA-18G 咆哮者号啊。所以等于它是用 F-18改造而成的，这个全世界最好的电战机它的速度非常快，直接冲到里面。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到底为什么会撞成这个样子？大家完全幸好是这些这个驾驶员已经跳了逃生的一个状况。好，那事实上不止这样，我们要最近一段时间就是包括 EA-18G 的这个坠海嘛。那前一阵子来说，我们不是在节目上讲过吗？在美军演练在菲律宾的时候，不是一个包机坠毁吗？对，人家现在互相起底，就是说里面有一个飞行员，就是这位飞行员。那这位飞行员是什么？他其实飞行时速不够啊，因为什么？因为他原本是就是这一位，他原本是拜登身边的一个武官啊，但是因为他飞行时间不够，那甚至你看他只有450小时，对，没错，就根本不能够符合去飞鹰直升机的这样一个状况。那因为他是拜登的武官，然后你看他也在这个所谓在白宫工作过，所以等于是说，那为什么他能够去？因为很简单，因为她是女性。那因为是女性的话，她就可以飞这个飞鹰的这个直升机，所以我才说嘛，因为 DEI 这件事情来说，因为性别啦，或者说因为少数族群的关系，让很多原本不合格的这个飞行员、不合格的空官能够担任这个飞行员的时候，当然会导致美军的战斗力可能会出到影响的这个情形。